大家好，我是小鬼黄生，你们好。如果说梦是现实的反射，能不能就这样让我们赖在一起睡着了？真的自己原来还有做梦的资格，原来伤过心的心还是肉做的，舍不得地球上最浪漫的一首歌，我怕太超现实的快乐，只是你借给我的，紧紧抱着拥抱着地球上最浪漫的一首歌，我的灵魂儿时的功课，因为你而完整了。离开，暂时离开这个家了，因为要去外面闯荡了。我想要去试试看，我如果没有这个家的保护，我还能够做什么？对不起你，真的很对不起。可是这件事情总不能一直瞒着你啊。那你知道今天是我生日吗？你是要我以后每次过生日都想起来曾经跟你这个大烂人在一起过，是不是？今天是你生日？你不记得我生日就算了，你自己走不出上一段感情，干嘛把我牵扯进来啊？我顶真呀。今天好去一个民主，别跟你闹开。啊，如果有什么事情，咱找时间再来瞧。你谁啊？钟爱琴出现在我的生命里。Surprise！ 从此啊，我们结婚吧。我的噩梦就开始了。谢谢你们懂我的幽默，谢谢你们喜欢我的沉默，谢谢你们千万次的等待，还有千万次的包容。虽然我不知道你们到底会喜欢我多久，但是我还是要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曾经给过我的。